十二日起，中天综合台最新一季《中国好声音四》。波多野结衣悠游卡争议不断，有知情人士在新闻生喉咙节目中爆料，会找上 AV 女优代言悠游卡是柯文哲重要幕僚的创意。早在两个月以前呢，但他们那个赖群组就是由那个市府的局处机要秘书，他们有一个赖群组叫做机要压力锅，在里面呢就已经热烈的讨论起来了。第一个提出来要找波多野结衣来当封面代言的是谁吗？其实就是洪志坤。这是舞团队的幕僚，你们还说不认识波多野结衣，那真的是羞辈啊。生喉咙之一柯团队装清纯，如今波多野结衣卡蓝绿都喊着要下架，北市府内部会议中却一致捍卫波多野结衣。舒淇演的逆娘，那干脆大家也停止上映好了，因为舒淇之前也是脱星嘛。那既然你要进波多野结衣，那我也可以进舒淇啊，那大家一起来进电影好了，这样。然后后来这件事情就那个有个白痴幕僚就提出来之后呢，大家也因为觉得这个争议会太大，如果你连舒淇也进的话，那可能这个话题会越吵越凶。所以后来他们就是没有用这个事情来反制。知情人士透露，柯团队无视社会舆论，柯文哲也力保爱将戴季全，波多野结衣风暴在台北市府继续烧。记者是姚真、张曼荣台北报道。